暗暗阴霾，杀不用刀，万人不死，一人难逃。请容许这集用一个谜语开场，而且要逐字念，念慢一点。暗暗阴霾，杀不用刀，万人不死，一人难逃。这是谶，4句，16个字，没有主词，没有时间，没有地点，像一张没有署名的告示，贴在历史的墙上，等后人自己认领。同一项里还配着一首颂，同样是4句。有一军人参代公，只言我是白头翁。东边门里伏金剑，勇士后门入地宫。一名军人，一位自称白头翁的老者，一柄伏在门里的剑，一场从后门发动的宫变，4个画面，28个字，资讯密度低得惊人，想象空间却大得没有边界。这8句话出自一部相传成书于唐代贞观年间的古籍《推背图》第46项。历代朝廷把它当禁书查，民间却传抄1000年。而从2024年下半年起，一路到2026年的现在，中文网络上有一种越滚越大的讲法，第46项的每一句都能在此刻的世界局势里找到对应。白头翁被指向一位现任的白发总统，万人不死，一人难逃，被指向一场上万人亲历的枪击案。东边门里伏金剑，有人从字缝里拆出2个字，拆出来的地名就钉在台湾海峡的最前线。这种讲法不是只在小圈子里流传，它出现在论坛的长文里，出现在短影音的字卡上，出现在长辈群组深夜转传的图片里，红线圈起诗句，箭头指向新闻照片，配上3个字应验中。有人甚至说这是唐代人隔着1000多年写给2026年的信。这集要做的是说起来简单，做起来费工，把这8句一句一句摊开对仗，每一句先讲历代解读者怎么解，再讲此刻网络上怎么对，最后讲最不讨喜也最重要的部分，哪些对的确实巧，哪些对的很勉强，哪些根本是拿着答案回头找题目。也先讲清楚这集的规则，凡是可查证的事实，给时间，给地点，凡是预言圈的说法，明确标注这是说法，两边绝不混住讲。另外先回答一个很多人的疑问，推背图有60个项，为什么全网偏偏在炒第46项？因为在流行的解读时间轴里，第40项之后被划为还没发生的区段，而第46项是那个区段里意象最具体，画面最像新闻的一项，有人物，有武器，有方位，有宫廷。模糊区段里最具体的那一项，自然成为所有目光投射的焦点。不过在动手拆解之前，得先诚实回答一个更根本的问题：推背图这本书本身站得住脚吗？先说可以查证的部分，李淳风真有其人，唐初的天文学家、数学家，官拜太史令，写过星战专书以4战，主持编修过林德利，旧唐书里有他的传。袁天罡也真有其人，以相术闻名的方式，旧唐书把他收进方济传，还记了一则名场面。他见到襁褓中被穿成男孩模样的武则天，端详之后说，这孩子若是女子，将来当为天下之主，一个管天文历法，一个看相断命，2人都活跃于唐太宗贞观年间。以上是正史白纸黑字的内容，但正史里找不到的是任何一句李淳风与袁天罡合著推背图的记载。2人合写这本书的说法来自民间传说，传说是这样讲的：李淳风推算唐代国运，一路往后推，越推越入迷，竟推出了1000年之后的兴衰。袁天罡在旁边看不下去，伸手推了他的背，说天机不可再泄，就此打住吧。书因此得名推背图。全书最后一项第60项的宋词还自我呼应了这个传说，收尾2句是万万千千说不尽，不如推背去归休。故事很美，但故事就是故事，要理解推背图，得先理解它所属的文类。谶纬，谶是预言性质的隐语，纬是依附在经书旁边的神秘学。从秦末流传的亡秦者胡，到两汉满天飞的纬书，再到隋唐之际各路人马手里的图谶，在中国政治史上，谶言从来不只是民间迷信，它是舆论战的武器，是改朝换代前的先行文宣。也因为这样，历代统治者对他又爱又怕。起兵的时候需要他证明天命在我，
坐稳龙椅之后，又怕别人用同一套语言证明天命已改。推背图就是这个古老传统里流传最广、生命力最顽强的一部作品。不过，推背图确实古老，这点有文献称得住。它的书名最迟在宋代文献里已经出现。南宋人岳珂在《笔记听史》里记载，北宋开国皇帝赵匡胤面对民间疯传的推背图，用了一个高明到近乎现代的手段。臣下建议严查严禁。赵匡胤说：“不必多禁，正当混之耳。”他下令把旧本的次序打乱重抄，一口气制造出约100种顺序各异的本子，放出去跟原版一起流通。从此民间谁也说不清自己手上那本到底是不是真的。这段记载至少告诉我们2件事：第一，推背图在北宋初年就已经流行到让皇帝出手；第二，早在北宋，它的版本就被权力刻意污染过了。此后从宋到清，官方查禁图谶的诏令一路没有断过，推背图长期名列黑名单，但越禁越传，越传越神。道理不难懂，禁书名单是最好的广告。一本被朝廷追杀1000年的书，光是书名就自带流量，而抄本文化没有版本控制，每一次转抄都是一次可以动手脚的机会。今天你在网络上看到的推背图，是这条1000年传抄链的末端产品，链上的每一环都可能有人加过料。谶言被政治现实利用的案例，史书里俯拾皆是。隋末民间传唱讨李子得天下，李渊父子起兵时，这首歌谣就是现成的天命背书。元末的识人一只眼挑动黄河天下反，更是直接写进了起义的动员里。换句话说，谶言的历史作用从来不是预告未来，而是动员现在。它先给人一个结局，人再照着结局去行动。理解了这一点，再回头看第46项，在此刻的爆红就会多一层警觉。一句谶诗被谁引用，在什么时机引用，用来推什么结论，往往比它字面上写了什么更重要。这就带出真伪争议的核心。今天网络上人人在解的版本叫金圣叹批注本，共60个项，每项配一幅图，一首谶，一首颂，再加上署名金圣叹的眉批。这个版本可考的最早出处是1915年在上海出版的一部合集，叫《中国寓言8种》。出版方宣称书稿是八国联军之乱时从清宫流出的秘本，由明末清初的大才子金圣叹亲手批注，编者署名清溪散人，真实身份成谜。这部合集除了推背图，还收录了烧饼歌、马前课等同样托名古人的寓言书。整批文本的出土故事如出一辙，乱世、宫廷、秘本辗转流出，每一个环节都无从查核。问题来了，金圣叹死于1661年，而这个版本的批语和象辞却能精准呼应他死后200多年的清末史事。学界因此普遍认为，批注是后人委托，甚至连象辞与图本身都可能在清末民初被动过手脚。而且现存的推背图抄本刊本不止一种，散见各地的明清版本，象的顺序、图的画法、诗句的文字互有出入，同一项在不同版本里常常长得不一样，根本不存在一个公认的标准本。讲的再白话一点，你手上这本推背图，前面40个项之所以项项齐准，最合理的解释是，写定它的人拿着历史课本到处填答案。流行本前段的各项被解读者对到武则天称帝、安史之乱、黄巢之乱、陈桥兵变、靖康之难、明王清兴，一路对到清末，项项有注落，字字有出处，准得像一部新闻回顾。可是这种准恰恰是最大的破绽，一部寓言书不会在某个年代之后突然变笨，除非所谓的预言其实是回忆，而今批本准与不准的分水岭刚刚好落在它出版的年代附近。这个巧合比书里任何一项都值得深思。顺带补一句版本学的常识，研究者比对过各种存世抄本，发现不同系统的推背图连总项数都不一致，象辞文字更是各说各话。也就是说，今天被逐句对现况的这60个项，是诸多版本竞争里胜出的那一支，而它胜出的原因不是最古老，是最会说故事。诚实起见，另一面也要讲，
信奉者手上有一张最强的牌，第39象，那一象的谶写着鸟无足，山有月，畜出生，人都哭。1915年，这个版本已经白纸黑字印出来了，而1937年日本全面侵华才发生。后来的解读者把前2句拆成一个字，鸟字去足，架在山上，是个岛字，指向岛国日本。畜出生对上旭日旗，一个1915年就存在的谜语，对上1937年之后的浩劫，这确实是推背图传说里最难轻易打发的一段。质疑者也应该正面承认它的存在，但质疑者的回应同样硬。翻遍1937年以前的文献，找不到任何人靠第39项事先发出警告。拆字是在事情发生之后才拆出来的。一个谜语如果只有在答案揭晓后才读得懂，它在功能上就不是预言，是谜底的回音。还有一个更煞风景的角度，60个模糊谜语摊开在100年尺度的大历史上，事后能找出1、2个看起来神准的对应，在几率上一点都不稀奇。煞风景是这个频道的工作之一。好，前提交代完毕，接下来的逐句拆解全部建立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对的不是天机，是一份民国初年才定型、来历可疑的文本，和2026年的现实之间究竟隔着多远？先看第46象的外框，金批本的60个象依60甲子排序，从甲子一路排到癸亥，第46象轮到己酉，每一象再配一个易经卦象，形成图、卦、谶、宋的4件套。第46象配的是涣卦，下坎上巽，风行水上。易经的序卦传给涣卦的定义只有一个字，离。涣者，离也，人心离散，局势涣散。但涣卦的卦辞里同时又有利涉大川，渡大河，涉大险反而有利。一个卦2张脸，解读者需要哪张就翻出哪张。顺带一提，先有卦再写诗，还是先有诗再配卦，版本学上根本说不清，所以把卦意讲得斩钉截铁的解读，多半也是先射箭再画靶。至于图，常见版本上画出一名武人，身上带着弓，也要照例提醒，不同版本的图会差异不小。你看到的那一张未必是最老的那一张。图、卦、谶、宋4个元素指向同一组意象，兵、乱、宫廷、老人。意象是齐的，这也是它容易让人起鸡皮疙瘩的原因。现在逐句来，谶的第1句，暗暗阴霾。历代的解法很素朴，天色晦暗，主兵灾，主乱世将至。古人看到这4个字，想的是烽烟与天变。在传统注家的笔下，阴霾也常是政治隐喻，朝纲不正，小人蔽日都可以叫阴霾。到了现代，这句成了万用开头。2020年疫情爆发时，网络上有一批文章与影片言之凿凿，说暗暗阴霾就是瘟疫弥漫全球，甚至有人把它直接读成封城城市上空的天色。2022年俄乌开战，又有人说阴霾是欧洲上空的战云。这2年讲台海，阴霾又搬家，成了海峡上空的低气压。在台湾的社群里，这句还多了一种在地化读法，把阴霾对到认知作战的资讯迷雾，说开战之前会先让你看不清楚。这种读法无从否证，但作为描述，它至少诚实反映了此刻的资讯环境。同一句话，6年内至少被派过3种完全不同的用场。这件事本身就是评估这类文本时该记住的第一课。一句永远不会落空的话，等于什么都没说。第2句，杀不用刀。这一句的现代对法最热闹，有人对病毒杀人不见血也不用刀，有人对经济战、制裁、关税、晶片禁令，不动刀兵就能让一个产业窒息，有人对无人机。2022年2月24日俄乌战争开打之后，战场影像让全世界看清楚，现代战争里夺命的常常是荧幕后面的操作手。还有人对认知作战，假讯息杀的是一个社会的判断力。这些对法里，台湾人听起来最有感的是晶片战，因为主角之一就是台湾。2022年10月起，美国对中国的半导体出口管制一路加码，先进制成的设备、技术与人才被层层锁住，业界形容那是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这确实是教科书等级的杀不用刀。
前提是你得先愿意接受一句唐代格式的谶诗，讲的是光刻机。更麻烦的是，这种对法没有停损点，明天出现任何一种新形态的非接触攻击，这句诗都可以再应验一次。永远有效的预言跟永远不会到站的公车一样，等于没有。冷静下来看，这句在唐代语境里最直白的读法，其实就是以非兵刃的方式害人，下毒、构陷、谗言。古人自己就有一整套不用刀的杀法，把这4个字专利给任何一种现代科技，都是把一颗广角镜头硬剪成特写。第3句与第4句要合在一起读，万人不死，一人难逃。历代解读者多半读成大难之中众人得免，唯独一人躲不掉，而那个人通常被理解为居高位者。让第46象在中文网络彻底翻红的是2024年7月13日那一天，美国宾夕法尼亚州巴特勒的竞选集会上，20岁的枪手汤马斯·克鲁克斯朝讲台开枪，唐纳·川普右耳中弹受伤。台下上万名支持者中，曾任义勇消防队长的科里·康佩拉托雷为了护住家人中弹身亡，枪手本人被随护的反狙击手当场击毙，子弹与致命之间只差几公分。川普捂住耳朵被特勤人员压下讲台，起身时举拳的画面成了当年流传最广的新闻照片之一。事件之后，万人不死，一人难逃的贴文在中文圈疯传，上万人的集会，死难者一人。也有另一种读法，说难逃的是枪手自己。同年9月15日，佛州西棕榈滩的高尔夫球场外，特勤局又拦下一名持步枪埋伏的嫌犯，预言帖的热度再添一波柴火。那几周，中文社群的对照图卡做得又快又精美，左边是谶诗，右边是现场照片，红线一句一句连过去，万人对集会，一人对死者，难逃对枪手，排版干净的像一份结案报告。对照组也要记录下来。美国国会事后针对巴特勒案的维安疏失发布调查，特勤局长在听证会后请辞下台。现实世界处理这起枪击案的方式是查证、纠责、改制度，预言圈处理它的方式是把它裱进一张图卡。2种面对世界的态度在同一起事件上分了叉。平心而论，巴特勒案的数字巧合确实漂亮，这是第46项整张对账清单里信奉者最有底气的一笔。但这里必须把时间轴拉长，因为同一项在更早之前已经被宣告应验过一次。2022年7月8日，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在奈良街头助选演说时，遭山上彻野以自制枪械射杀身亡，享年67岁。那是日本战后最震撼的政治暗杀事件之一。全国电视直播了抢救与确认死讯的过程，凶嫌当场被制服。当时中文网络同样掀起一波。第46项应验了，杀不用刀，对上不是刀的自制火器，一人难逃，对上遇刺的前首相。问题是，这2次应验互相打架。安倍案里没有白头翁，安倍的头发是黑的；川普案里没有勇士入地宫，川普自己就是宫的主人。同一个项2年内被宣告应验2次，对象是2个国家的2起案件，细节各取所需。一把钥匙如果能开每一扇门，合理的结论不是这把钥匙很神，而是这些锁根本没有锁芯。更何况安倍案发生在日本，川普案发生在美国，而推背图在传统认知里讲的是中国的国运，连预言的管辖范围都跟着案件在太平洋两岸搬家。趁的4句拆完，先小结。暗暗阴霾是氛围题，杀不用刀是手段题，万人一人是结果题。3题合起来像一则没有填上日期的灾难新闻导言。而真正让对号入座白热化的是后面的颂，因为颂里有人物，有方位，有动作，可供对号的细节多出一节。在推背图的体例里，颂本来就是对称的展开，衬给轮廓，颂给细节，解读者的想象力通常是在颂这里起飞的。接着拆颂，第1句有一军人身带弓，就是这集标题的那句。历代命理圈最流行的解法是拆字，弓加上长合成章，有一军人身带弓被读成将，有一位张姓军人登上舞台。拆字不是网络时代发明的新把戏，它是古老的行当，
从街边的测字摊到宫廷里的术士，汉字的偏旁部首向来是命理师手里的积木。这个拆法在20世纪被人回填过一次。1936年12月12日，张学良与杨虎城在西安发动兵谏，扣押蒋中正，史称西安事变。那场兵谏的后续众所皆知，蒋中正获释，国共2度合作。隔年全面抗战爆发，张学良则被软禁了半个世纪。1990年代重获自由后移居夏威夷。2001年在檀香山过世。有解读者事后宣称，弓长张对上张学良，再把宋词最后一句勇士后门入地宫一起拉进来，对上部队突入华清池行馆，听起来严丝合缝，但请注意关键动词回填，是事变发生之后才有人翻出这一项来。对，而且预言圈自己都吵成一团，因为按金批本的顺序，第46项排在多数解读者公认对应更晚近事件的各项之后，把1936年的事塞进来，等于承认这本书的顺序可以随意重排。顺序一旦可以重排，第几项对第几件事，这整套游戏就没有规则可言了。至于现代版的解法，重点从姓氏移到了身份，军人、代工，被读成一个重新武装的时代。而这一句对仗起来最不费力，因为它模糊到几乎不可能落空。2026年的东亚本来就是军备的东亚，台湾在2025年7月把汉光41号演习首度拉长到10天9夜，是历来最长的一次。政府编列的2026年度国防预算整体占比首度突破 GDP 3%。日本在2022年底通过安保3文件，宣示防卫费朝 GDP 2% 迈进。韩国的军工出口连年攀高，菲律宾扩大与美国的基地合作，国防部几乎天天发布共机共建动态，侵扰2个字成了日历的一部分。同一时间，台湾社会自己的体感也在变，义务役役期从2024年起恢复为1年，防灾包与民防课程的讨论走进社区，这些都是可以查证的现况，不需要趁势背书。你可以说这句对上了现况，也可以说在任何一个军费上升的年代，它都会自动对上现况，就像在雨季里预言天要下雨。第2句，只言我是白头翁，历代解法很直白，一位白发老者在乱局中自称白头翁，通常被理解为关键当事人，甚至是自朝的掌权者。旧时代的解读本多半把这句含糊带过，只说主事者为耆老，因为在全球新闻画面出现之前，解读者手上没有脸孔可以对，白头翁只能是一个抽象的老人。现代对法在过去6年里换过主角，乔拜登2021年就任美国总统时78岁，满头白发，当时就有解读说白头翁应在他身上。2024年巴特勒枪击案之后，主角换成了发色同样花白的川普。2025年1月20日，川普宣誓就任第47任美国总统，就任时同样是78岁。到了2026年6月14日，他满80岁。于是在此刻的中文预言圈，白头翁等于川普几乎成了标准答案。还有人专注在语气，直言我是白头翁是当事人自报家门的口吻。有解读者说这股理直气壮很像川普的风格，也有人说直言2个字带着保留，暗示他真正的角色不止表面那样。同一个语气可以读成坦率，也可以读成伪装，趁势的弹性再次完成示范。冷静看，这句的毛病跟杀不用刀一模一样。6年内至少2位美国总统轮流当过白头翁。再往前翻，还有人把这顶帽子戴到其他国家的白发领袖头上。一个描述能套用在大半个地球的资深政治人物身上，他的命中率是用涵盖率换来的。再往更早翻，冷战末期就有人把白头翁这顶帽子戴到当时几位白发的外国领袖头上，帽子始终是同一顶，底下的头换过一轮又一轮。顺带一提，站在台湾视角，白头翁根本不是什么神秘意象，它是公园里最常见的留鸟之一，头顶一撮白羽，天天在窗外叫，比预言家勤劳多了。第3句，东边门里伏金剑，这是整个第46项里被指对上台海对得最凶的一句。网络流传的拆法是句子里藏着金门2个字，金剑伏于门里，合起来金门。金门是什么位置？台湾人不需要解释，
离厦门最近处只有几公里，两岸对峙的最前线，古宁头与823的旧战场。这座岛在1949年10月的古宁头战役承受过登陆战火，在1958年的823炮战里挨过44天的密集弹雨，之后又过了20年单打双不打的岁月。说它是门里扶着剑的地方，就历史情绪而言完全成立。而这几年金厦水域确实不平静。2024年2月14日，一艘大陆快艇在金门海域翻覆，酿2死。此后大陆海警在金厦水域展开常态化巡查执法，灯塔底下对峙从演习变成了日常。再把镜头拉远，共军对台演习近年密集到需要编号管理。2024年5月的联合利剑 2024A， 10月14日的联合利剑 2024B， 2025年4月的海峡雷霆 2025A， 一次比一次贴近实战。想定军事观察者普遍指出，这类演习的重点早已不只是政治宣示，而是演练封锁与夺控的实际流程。演习与动武之间的界限被刻意经营得越来越模糊，于是有解读者把这句读成冰封藏于金门一线东方门户之内，扶着一柄出鞘之剑。听起来很成立，对吧？现在讲对得勉强的部分。第一，方位。从中国大陆看，金门在东南；从台湾本岛看，金门在正西边。推背图的叙事视角站在哪里？没有人知道。东边2个字其实是各自表述。有人再退一步说，东边指的是整个东亚，或是防区正对台海的解放军东部战区，这样方位就通了。可是把东边放大到半个大陆，等于把靶心放大成整面墙，射中了也不值得惊讶。第二，拆字的任意性。同样这7个字，历代还被拆出过完全不同的答案。门里藏金曾被读成藏富之家，读成宫门伏兵，读成东宫之变。金门说只是诸多拆法里最贴合此刻新闻版面的那一种。拆字这门手艺的残酷真相是，字就那几个，新闻天天换，永远拆得出当周最热的答案。而被拆进预言里的金门人，此刻正过着最具体的日子，班机照飞，观光客照来，海巡的船照样天天出海。把一座10几万人生活的岛屿读成一柄扶住的剑，是预言的浪漫，也是预言的残忍。第4句，勇士后门入地宫。历代解法几乎一致，宫廷之变，兵从非正之门而入，或政变，或兵谏，或弑逆，总之是权力核心从内侧被打开。现代对法分成好几派，一派对斩首战。近年关于台海的兵推与军事评论反复讨论开战初期针对指挥中枢的斩首行动。后门被读成绕过正面防御的奇袭路径。所谓后门，有人解作地理上的绕后，从外岛或东部侧翼下手；有人解作制度上的后门，内应渗透，里应外合；也有人解作资讯意义的后门。把这句直接读成资安战的预言，一个名词，3种学科全都自认正解。另一派把地宫放在北京，后门入宫的是自己人。这一派把第46项读成中南海的宫墙故事，各种内斗传闻都往里面装。还有一派干脆把地宫搬到华府，同一句话，3个阵营，3座首都，结论互相矛盾，却都讲得斩钉截铁。近2年，从华府智库到台北的民间单位，各种台海兵推报告一份接一份，斩首、封锁、夺岛、瘫痪直管，剧本一应俱全。预言圈把这些现代军语直接嫁接到7个字的古诗上，嫁接的毫无违和。这件事与其说证明古诗神准，不如说证明那7个字有多空。这里放一个可查证的坐标，让大家感受为什么这句在此刻特别有市场。2023年2月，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威廉·伯恩斯公开表示，情报显示中国领导人已指示解放军在2027年前具备对台动武的能力。伯恩斯同时强调，这不代表已经决定开战。后来几年，美方军政官员在不同场合反复提到2027这个时间点，有人讲能力门槛，有人讲风险窗口。媒体再加工之后，他在舆论场里逐渐从一个情报评估被简化成一个倒数日期。自从2027这个年份被反复点名，2026年就自动变成了前夜。
第46项的热度在今年冲高，与其说是预言应验，不如说是日历效应。离传说中的窗口越近，人们越需要一个剧本。把八句摊平了看，成绩单大概是这样。对的确实巧的，万人不死，一人难逃与巴特勒案的数字巧合，白头翁与现任白发总统的形象重叠，这二笔连最铁齿的人都得承认画面感很强。对的普通的杀不用刀，军人带弓，在任何一个高科技对抗与军备扩张的年代都成立。命中靠的是射程够宽。对的勉强的，金门说要先解决方位问题，地宫说联攻在哪座城市都瞧不拢，西安事变的回填则直接动摇了项序本身。另外还有一笔常被略过的账，按照金批本的顺序，第44项、第45项排在第46项前面。预言圈自己的主流讲法是，那2项也还没应验，那么跳过前面，直接宣告第46项正在应验，等于同一批人同时主张这本书的顺序既神圣不可动摇，又可以是需要无视。附带一提，第44项的宋词讲中国而今有圣人，第45项则被不少解读者对到一场尚未发生的大战，2项的争议都比第46项更大。这条传说中的时间轴其实每一节都在晃，这不叫解读，这叫自助餐。所以标题里那句一一对上，拿放大镜看完的结论是8句之中2句有漂亮的巧合，2句是万用射程，4句各自表述。巧合值得记录，但巧合不是应验，应验需要的是事前的明确的可否证的预测，而这8句连时间地点都没有给过。这也是为什么这集从头到尾把背纸对上这4个字咬得很紧。对上是解读者的动作，不是诗的动作。诗躺在那里千年没动，动的一直是人。账对完了，剩下最后一个问题，也是这集真正想讲的问题。为什么一份来历可疑、逐句经不起检验的文本能在2026年的中文网络拥有这么大的声量？因为预言热从来不是知识现象，是心理现象。你可以做一个小实验，把第46项的8句念给完全不看新闻的人听，他大概率读不出任何具体所指。再念给天天追时事的人听，对应会一个接一个自己冒出来。诗没有变，变的是听的人脑中的素材库。第一个机制叫后见之明偏误，事件发生后，大脑会自动重写记忆，觉得一切早有迹象。谜语在答案揭晓后显得神准，正是这个机制在工作。就像月透开奖之后回头看自己没买的那组号码，总觉得当初分明有预感。第二个机制是确认偏误加上幸存者偏差，对中的解读被风转，对错的沉入海底。2020年那一批言之凿凿说第46项就是疫情的影片，如今没有人再提，也没有人回头检讨。2023年网络疯传第43项的黑兔走入青龙穴，说兔年走进龙年之交必有大事，结果龙年整年过完，大事的定义被一路下修。如今同一批账号改推第46项了，网络的记忆体只保留战绩，不保留败绩。第三个机制是模糊文本的投射效应。心理学拿墨迹测验示范过无数次，图案越模糊，人投射进去的自己越多。衬诗就是文字版的墨迹，你在里面看到的是你原本就相信的东西。同一句东边门里伏金剑，有人读出威胁，有人读出天命，文本一个字都没变，变的是眼睛。第四个机制叫认知闭合需求，人在不确定里泡得太久，会宁可要一个坏答案，也不要没有答案。第五个机制最现代，叫社交货币，在群组里转发一张应验图卡，成本是0，回报是成为话题中心。预言不需要你相信，只需要你转发，存疑的人默默划过，惊叹的人按下转发。传播的天平天生就是斜的。如果想帮自己装一个简单的滤网，其实只需要3个问题：这个解读是在事件之前还是事件之后出现的？同一句诗，过去对过几个不同的答案？如果下个月出现一个更大的新闻，这句诗会不会马上改口？3个问题问完，多数应验图卡会自动失效。而在台湾，还有一层需要温柔以对的现实，焦虑需要出口。生活在全世界被讨论最多的军事风险旁边，打开新闻是军演、预算、
70%。这种长期而无法自己控制的不确定感是会磨人的。预言提供了一种奇怪的安慰，如果一切早已写定，那么此刻的紧张就不是失控，而是剧本。剧本再坏，至少有结局。这也不是台湾独有的现象。冷战高峰期，西方社会掀起过诺斯特拉达姆斯热。日本在1970年代人手一本预言1999年恐怖大王从天而降的畅销书。每个被不确定感长期浸泡的社会都会长出自己的预言热。台湾只是轮到了，而且轮到的理由格外具体。有人靠它取得掌控感，有人拿它当政治立场的弹药，有人只是想在同温层取暖，这些都可以理解。但值得记住的是，1000年前赵匡胤就示范过权力者怎么对付预言，不是辟谣，是稀释。他深知预言真正的力量不在准不准，而在信的人够不够多。今天的演算法做的事恰好相反，它负责浓缩恐惧的内容，互动最高，互动最高的内容被推得最远。2026年底，台湾要办地方选举，美国要办期中选举，可以预期第46项还会被搬出来很多次，配上新的新闻画面，拆出新的字，而每一次翻拆，流量都会奖励最大胆的版本，标题越绝对，推播越用力。冷静的对仗，跑不赢惊叹号。这是做这行的人心知肚明的事，也是这集宁可跑输也要把勉强2个字讲清楚的原因。到时候请记得今天这份对账单，同一句话6年来已经换过3次答案了。最后回到那幅图，一名武人身上带着弓，在纸上站了1000年，等每一代焦虑的人把自己时代的名字填进去。第46项翻过去是第47项，那一项的衬诗开头4个字是演武修文。宋词里说吴王吴地定乾坤，来自田间第一人，意思是收拾残局的不是帝王将相，而是一个从田间走出来的读书人，把旧书读通，一言服众。如果照这本书自己的逻辑，乱之后是治，武之后是文，那么真正的问题从来不是第46项准不准，而是从第46项翻到第47项的那一页，书可以1秒翻过去，历史每一次都翻得比书慢，而中间隔住的是必须有人真实活过的年代。2026年还剩下5个多月，第46项会不会被宣告彻底应验，没有人说得准。可以说得准的是，无论接下来发生什么，一定会有人指着书页说，你看，1000年之前就写好了，图上那张弓挂了1000年，始终没有射出去，愿它继续挂着。